Hello，同学们好，欢迎来到吴老师的汉语课堂。今天我们要学习 HSK 3第11课，别忘了把空调关了。第一部分，今天我们的生词不太难，但是我们的语法很难啊，语法很难。那不用担心，跟老师慢慢学，跟老师慢慢学。我们来看一下生词。第一个洗衣服，哪个是洗衣服呢？A 他用什么洗衣服？他用洗衣机洗衣服，是不是？他用洗衣机洗衣服啊，不想自己洗，用洗衣机洗，用洗衣机洗衣服。第二个写作业是什么？B 写作业。还书，还书，到图书馆还书，还书。最后一个关灯，关灯，没有问题吧？关灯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生词：图书馆，图书馆，借，借，词典，词典，还，还，灯，灯。我们来看一下图书馆，知道吗，同学们？图书馆就是学校里面有很多书的地方，你可以在那里看书、学习，对吧？图书馆，你们学校的图书馆大吗？你们学校图书馆书多吗？我们看一下下一个生词，借，借。你说老师，我没有钱了，你能不能借我一点钱？借钱，你没有钱了，你跟老师借钱借钱。那你有钱了，你把钱还给老师，把钱还给老师，借和还借和还。没有钱的时候，老师可以借钱给我吗？有钱了，还钱给老师借还。那我们看他在图书馆借书借书，他看完了。3月2日借书，3月4日还书，因为他看完了，所以还书。借书还书，借钱还钱，借我用用，把你的手机借我用用，好不好？借了50块钱，我去图书馆借本书，我能借你的手机用一下吗？你上次借的钱还没还呢，所以有借有还，再借不难。我们借了别人的钱，要还给别人。下一次你还想找别人借钱，别人才会借给你，是不是？你借了别人的钱，还给别人了，以后你还想借钱，别人才会借给你。如果你借了别人的钱，不还给别人，你还想借钱，别人会给你吗？不会不会。所以什么东西都是要有借有还，再借不难啊。如果有借无还，有借无还，那别人都不相信你了，都不相信你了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今天我们要学习的语法是主语加把加名词加动词加形容词。我们来一起看一下。现在小王打扫房间。这是打扫房间以前打扫房间以前，小王觉得房间很脏，他打扫房间。那现在是打扫房间以后，现在打扫房间以后，房间干净了干净了。房间没有打扫以前不干净，打扫以后干净了。我们可以说，我把房间打扫干净了。
我把房间打扫干净了。我打扫房间。我打扫房间，房间干净了。我打扫房间，房间干净了。那我们可以说，我把房间打扫干净了。我们不说我打扫房间干净了，我把房间打扫干净了。我把房间，房间名词，打扫动词，干净，干净。形容词，我把房间打扫干净了。这个句子是什么意思？我打扫房间，房间从不干净到干净了。我打扫以后，房间从不干净到干净了。那我们用把，我们用把。好的，明白了吗？好，我们看第二个。那他的自行车坏了，他修自行车。修自行车以前，自行车坏了，现在自行车可以骑了，好了，对吗？那他修自行车，他修自行车。那现在自行车好了，我们用把怎么说呢？我们用把怎么说？他修自行车，自行车好了，我们用把怎么说？他把什么？他把什么东西？自行车，动词是什么？修。他把自行车修好了，对不对？他把自行车修好了。他修自行车，自行车好了。他把自行车修好了。他修以前自行车不好，修以后自行车好了。他把自行车修好了。他把自行车修好了。好的，没有问题吧？我们看啊，我们刚刚学习了两个句子。我把房间打扫干净了。他把自行车修好了。那我们看一下，我和他是什么？主语，然后都有把。房间和自行车是什么？名词，对不对？打扫和修是什么？动词。干净和好是什么？形容词啊，形容词。那这个是什么？主语加把加名词加动词加形容词，表示主语这个人做了什么动作，做了什么动作，让这个东西有了变化。主语做了一个动作，让这个东西有了变化。我们用这个结构啊，我们用这个结构。主语加把加名词加动词加形容词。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句子，我做什么动作？我打扫，打扫以后，这个名词房间有了变化，对不对？房间从不干净到干净。那我做了打扫的动作，让这个房间有了变化。我们用把字句啊，把字句。他做了什么动作？他修自行车，对不对？自行车有变化吗？有，从不好到好，有了变化，所以我们用把字句，明白了吗？好，我们来一起读一遍。我把房间打扫干净了，他把自行车修好了。用把
字句的时候，我们是做了什么动作，让什么东西有了变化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怎么用把说这个图片。他在做什么？他把衣服洗干净了吗？他把衣服洗干净了吗？他把衣服洗干净了，对不对？衣服很干净。他把衣服洗干净了吗？洗干净了。他洗衣服，衣服干净了。他把衣服洗干净了。他洗衣服，衣服干净了。他把衣服洗干净了。OK，好，我们看一下，他把饭做好了吗？他把饭做好了吗？他把饭做好了吗？他把饭做好了，对不对？他做饭，饭从不好到好，他把饭做好了啊！他把饭做好了。那同学们，他把作业写完了吗？他写作业，他写完了吗？他还在写啊，还在写。那他没把作业写完啊，没把作业写完。我们要把没放在把的前面啊，我们要把没放在把的前面。我们不说他把作业没写完啊，他把作业没写完不对，我们要把没放在把的前面。他没把作业写完，好吗？好，我们看一下下一个，他们把电脑关上了吗？他们把电脑关上了吗？还开着。他们没把电脑关上呢，还没把电脑关上，是不是？嗯，好。他们要做什么？他们结婚了。他们要做什么？他们要切蛋糕，对吗？他们要切蛋糕。切蛋糕以前，切蛋糕以前，蛋糕在一起。切蛋糕以后，蛋糕要分开，对吗？他们要切蛋糕，蛋糕分开了。我们说他们要把蛋糕切开啊，他们要把蛋糕切开。他们切蛋糕以前，蛋糕在一起；切蛋糕以后，蛋糕分开了。他们要把蛋糕切开，好不好？有没有问题啊？他要把蛋糕切开。好，下一个，他在做什么？他要做什么？这是窗户，他要关窗户，对吧？他要关窗户。关窗户以前，窗户开；关窗户以后，窗户关。他要把窗户关上啊！他要把窗户关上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里有一个句子，他把一辆自行车修好了。这个句子不对，为什么不对呢？我们要在把字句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啊，它的宾语就是它的名词啊，这个名词一定要是说话的人和听话的人都知道的。那现在老师说话，你听话，听老师说话，你是听话人，老师是说话人。好，现在老师说话，你是听话的人，老师是说话的人。老师说他把一辆自行车修好了，你知道是什么自行车吗？你知道是什么颜色的自行车吗？你知道是多大的自行车吗？你知道是谁的自行车吗？不知道。
那不知道，我们在这个把字句里面就不能用一辆自行车啊，因为在把字句里面的名词一定要是说话的人和听话的人都知道的。我们可以说，他把那辆自行车修好了。那辆自行车，对不对？我知道，你也知道，那辆啊，那辆，你知道，我也知道。那这个句子就可以。我们可以说，他把老师的自行车修好了。他把吴老师的自行车修好了，这样可以吗？可以，因为是你知道的，听话的人知道的，还有我知道的，那我们可以说。但是，一辆自行车，说话的人和听话的人不是都知道，那不可以，好不好？我说他把一辆自行车修好了，我知道是谁的自行车，我知道是什么颜色的自行车，但是你知道是谁的吗？不知道。你知道是什么颜色的吗？也不知道啊，也不知道。所以这个句子不可以啊，不可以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第二个，他把房间打扫，这个句子也不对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在把字句里面，后面的动词，把字句的动词啊，动词打扫后面必须要有别的词语。他把房间打扫干净了，可以。他把房间打扫了，也可以啊。但是不能说他把房间打扫，因为在把字句的后面。把字句的动词后面要有别的词语，要有别的词语，好吗？要有别的词语。能不能说老师把水喝？不可以，老师把水喝完了。他把作业写，可以吗？不可以，他把作业写完了。好，第三，我把那书桌有，我把那张书桌有。不对啊，因为把字句在把字句里面的动词啊，动词一定要让这个东西有变化，就是这个动词要让这个名词是有变化的。我把那张书桌有这个动词让书桌有变化吗？不是啊，有这个动词让这个书桌没有变化，对不对？那我们看一下对的句子，那张书桌是我的。那我们再看一个句子，我把那张书桌擦干净了。我把那张书桌擦干净了，擦啊擦，擦擦擦。我把那张书桌擦干净了。动词擦，这个动词擦是不是让这个书桌有了变化？那这个句子就是对的。但是有这个动词让这个书桌没有变化，那我们不可以这样说，好不好？明白了吗？我们再看一遍把字句啊，把字句。第一，把字句的名词一定要是说话的人和听话的人都知道的。第一，把字句里面的名词一定要是说话的人和听话的人都知道的。如果有一个人不知道就不行。第二，把字句里面的动词后面一定要有别的词语啊，一定要有别的词语。第三，把字句的动词它一定要有这个东西，能让这个东西有变化。如果没有让它有变化，就不可以。那我们来看一下下一个，他们把电脑还没关上呢。不对，我们要为什么不对呢？因为在把字句里面否定副词不和没，
不，没，别。能源动词，想，要，可以，能，会，应该。不，没，别，想要，可以，能，会，应该这些词，我们要把它放在把的前面啊。这些词我们要放在把的前面。不，没，别，想要，可以，能，会，应该这样的词我们要放在把的前面。那所以这个句子，他们把电脑还没关上呢，不对，我们要怎么说？没，是不是？他们还没把电脑关上呢，他们还没把电脑关上呢。那他们把蛋糕要切开，不对，我们应该怎么说？他们要把蛋糕切开。我们看啊，我们要把不、没、别、想要、可以、能、会、应该放在把的前面，记住了吗？简单啊，我们来看一下。我们看一下，我们现在用主语加把加名词加动词加开来回答这问题啊。他做什么了？他这是什么？盒子打开，对吗？他把盒子打开了。他把盒子打开了。好，第二个，小女孩做什么了？小女孩做什么了？她把门打开了。她把门打开了。她做什么了？她做什么了？她把窗户打开了。她把窗户打开了。她做什么了？她把电视打开了。她把电视打开了。她要做什么？拉。她要把窗帘，她要把窗帘拉开，对吗？她要把窗帘拉开，窗帘拉开，要放在把的前面啊。下一个，她要做什么？她他要把灯打开。他要做什么？他要把电视打开。我们现在用主语加把加名词加动词加光。他做什么了？他喝酒。现在喝完了，还有酒吗？没有了，喝光了，对不对？他喝酒，喝光了。他把酒喝光了。光了就是没有了，光就是没有了，一点也没有了。还有吗？没有了。他把酒喝光了。他喝什么？他喝奶。他把奶喝光了，对吧？他把牛奶喝光了啊！他把牛奶喝光了。他还没把饭，他还没把饭吃光，对不对？他把饭吃光了吗？还没有。把纸用光了吗？把纸用光了，没有了啊，没有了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他把蛋糕切开了吗？他还没把蛋糕切开，没放在把的前面。他把面包吃完了吗？他把面包吃完了吗？他没把面包吃完。
他把自行车修好了吗？他还没把自行车修好。你把纸用光了吗？我没把纸用光。还有是不是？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里有4个句子，它们都有问题。大家想一下，应该怎么改呢？这里有4个句子都有问题，大家想一下，应该怎么改呢？好，他把电话号码没记错，我们要怎么说？他没把电话号码记错，是不是？不，没，别，想要可以，能会应该放在把的前面。我朋友把我的电脑没借走了，怎么说？我朋友没把我的电脑借走啊，没。你一定把这件事要想清楚，要。你一定要把这件事想清楚，想要可以，能会应该啊。医生把他的病治了，医生把他的病治好了，对不对？因为把字句动词的后面要有别的啊，别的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现在用主语加把加名词加动词加形容词，把这些句子变成一句话。他的名字是 Thomas，我写成 Tomas 了。那我把他的名字写错了，我写他的名字，但是错了。我把他的名字写错了。妈妈给了他1000块钱，他全花了。妈妈给了他1000块钱，他全花了。他把妈妈给的1000块花光了，是不是？花光了就是没有了。每天回家以后，他都先打开电脑。每天回家以后，他都先把电脑打开。好，同学们看一下这几个句子好不好？把字句就是做了什么动作，让什么东西有了变化。这种时候我们用把字句啊，做了什么动作，让什么东西有了变化啊，有了变化。好，下一个，他踢球，他的鞋脏了。他踢球，他的鞋脏了，我们应该怎么说呢？他把鞋踢脏了，是不是？他把鞋踢脏了。这本书236页，他已经看到235页了。他快看完了吗？这本书他要看完了，是不是？他快把这本书看完了。他快把这本书看完了。他洗衣服，衣服干净了。我们说他把衣服洗干净了。他把衣服洗干净了。同学们看一下有没有问题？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啊。今天我们学习的是
主语加把加名词加动词加形容词啊，就是主语做了什么动作，让这个名词有了变化。那我们要注意啊，这个动词把字句里面的动词一定要让这个名词能有变化。那这个名词一定要是说话的人和听话的人都知道的，都知道的。那这个动词的后面要有别的东西啊，要有别的东西。那能、会、可以、想要、应该，我们要放在把的前面，好不好？那我们来看一下，用把跟不用把有什么不一样？弟弟把爸爸的车开走了，弟弟开走了爸爸的车。那弟弟把爸爸的车开走了，是说弟弟开爸爸的车，然后车有什么结果？车不在了，他是做了什么动作？这个动作让这个东西有了变化，是不是？把字句是做了什么动作，让这个东西有了变化。弟弟开走了爸爸的车，只是没有再说有什么变化，只是说弟弟做了什么事。妈妈把衣服洗干净了，妈妈把衣服洗干净了，是妈妈洗衣服，衣服从不干净到干净，衣服有了变化。但是妈妈洗衣服，只是说妈妈洗衣服这件事，你不知道结果怎么样。OK， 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今天我们学习的生词应该放在哪儿？给大家1分钟啊。我还没看完，所以把这本书借给你，所以不能看，不放在把的前面啊，能放在把的前面。请什么？我的书包给我，请把我的书包给我，把我的书包给我。书包从你那儿到我这儿，书包有变化啊，书包有变化。你可以把门关了吗？是不是可以？想要可以，能会应该可以，放在把的前面。他没把药吃完就睡觉了，没不没别放在把的前面，明白了吗？我们来一起读一遍。我还没看完，所以不能把这本书借给你，请把我的书包给我。你可以把门关了吗？他没把药吃完就睡觉了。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生词，第一个，图书馆有没有问题？图书馆主要是学习的地方。借还，有借有还，再借不难。词典，一本词典。灯，开灯，关灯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课文啊，课文。我先走了，你去哪儿？我去图书馆借本书，帮我把这本词典还了吧。好，等一会儿你离开教室的时候，记得把灯关了。好的，放心吧。好，同学们，你们读一读。好，同学说，同学问小明要去哪儿？小明要去哪里？小明要去图书馆。去图书馆做什么？借书。那同学让小明帮忙做什么？
还书还词典，对不对？那小明让同学做什么？把灯关了，把灯关了。这篇课文有没有问题？很简单啊，小明和同学互相帮助啊。小明去图书馆借书，帮同学把词典还了，还给图书馆。那小明让同学离开教室的时候把灯关了。好，同学们，这篇课文还有问题吗？如果有什么问题，在评论里问老师啊。今天我们学习的生词比较简单，但是今天的语法很难，请同学们一定要认真复习今天的语法。把字句是很重要的句子，我们一定要多练习，不要错，好吗？那我们今天的课就到这里如果喜欢老师的视频，可以为老师点赞、评论、转发和关注，把老师的视频告诉更多需要学习的同学，让他们跟老师一起学汉语，好吗？我们下节课再见，拜拜。